你有个超级省心的宝宝，是一种什么体验？会做了以后就自己吃饭，给他吃什么他就吃什么，根本不挑食。大米饭也能吃猪肉的感觉，随时随地想睡就睡，不管站着还是坐着。胖了就健身，跳肚皮舞，这肚子就很合适。担心喝醉的爸爸，醒醒，大家听见了？被吵醒了。你这个家伙有打呼噜，给我走开！我让你打呼噜。看了，尿裤满了。妈妈当当啦！我有一个好主意，看到睡觉。必须给你加点料。